白雪，饭菜都做好啦，白雪姐姐做好了，快吃吧。好好好，我叫母后啊。母后，白雪饭菜都做好了，快坐下吃吧。白雪做的我不吃。母后，白雪做饭可香了，你快坐下一起吃嘛，要不白雪不白忙活了。我说过我不吃。母后，多少吃一点嘛，别饿瘦了。是啊，母后，你老对白雪有偏见，白雪对你多好呀。母后，你快尝尝吧，我精心为你做的。那好，我就吃这一顿，做的不知道好不好吃。喵喵，我的天呀，我拿筷子，快点，我要吃，我要饿懵了，这也太好吃了啊！白雪，快拿筷子哦，这就拿筷子。